这个我们读到这个犹大书啊，那犹大书是这个非常特别的一卷书，它是特别在这里，就是它非常短，就是只有1章而已，对不对？那第二呢，它非常不容易引起你的注意，因为它就在全圣经最后一卷书的前1卷，你看是不是非常不容易引起你注意了？第一个它又短，第二呢，它又偏偏不是最后一卷书，对不对？这个在全圣经里面，你要一次翻到犹大书不容易，它就这么一翻过头就到启示录，它翻不够就在约翰书信。你看这样非常不容易，而且你很难理解到底这卷书有什么重要。那我愿意提犹大书，可以说是就在地位上来讲，就是它可以说是全圣经非常特别的一个地位，就是也就是说你读过犹大书之后，你就被预备好能够进到启示录，能不能这么说？所以它摆在启示录前面。启示录重不重要？你们有没有在听我讲？有。还没转过来，启示录很重要。对呀。但是启示录是有一种人才能预备好来读，就是读过犹大书。得胜了就不必读启示录。启示录是对这个渴望得胜的。但是弟兄们，你要知道，这个你读过犹大书之后，你就被预备好，可以进入启示录。我讲这意思就是说，因为它这个地位很特别。那犹大书刚刚这个在新地方提的很好它是一卷保守的书。但是呢，你要知道，事实上照着犹大书的这个主题，他说的是为信仰争辩，你就知道这卷书非常严肃，非常严肃。那第二呢，这个李弟兄在这个纲要里面都给我们列出这卷书的内容。你光是读这些纲要，你都觉得可怕。刚才恒瑞也提了很多对不对？你看，比方说这纲要里面，第一点引言，第二点为信仰争辩，对不对？然后3、4、5呢，你光读这些的纲要的词，你都觉得非常严肃，非常可怕，对不对？第3，被盗者的异端；第4呢，对被盗之审判的历史的见解，对不对？这每一个字都是非常重。第5，对被盗者的邪恶及其在审判下的刑罚。弟兄姊妹，你爱不爱读这些话？我老实跟你讲，我真不爱读。读了这样，你觉得非常严肃，对不对？那我现在要点的就是说，可是这么严肃的一卷书这个当犹大在这里来写这卷书的时候，很特别，他用一个最温和的语调来向你写。比方说一开头第1节他就说，耶稣基督的奴仆雅各的兄弟犹大写信给那蒙召，你爱不爱这个字对不对？在父神的蒙召，在父神里蒙爱，你爱不爱这个？怎么给我讲的大家都吓得不能讲话？你不爱在父神里蒙爱吗？还没回应你是做神的仇敌吗？耶和华的震怒落在恶人头上，这个很好嘛，并在父神里蒙爱，你愿意做这样蒙爱的人吗？然后并蒙耶稣基督保守为首，这些词是不是非常的宝贝？让你觉得非常温和，对不对？这非常特别。在我们的观念里面，当我要来说一些严肃的事的时候，特别是有一种的对抗性，比方说这个说到争辩，对不对？对这异端，那我的语调、我的用词都要变得非常的强迫性，对不对？但弟兄姊妹，在这里很特别，这个犹大他在这里讲到一件最严肃的事的时候，因为这件事严肃到一个地步，反而他在这里用一个最沉着、最温和、最稳定的语调来讲。我举一个例，就好像我不是医生，但是就我可以理解的。这个你如果得癌症，医生检验出癌症，没有一个对医生对被检验出癌症的病人那么激烈讲，你癌症了，因为这件事太沉重，太严肃，对不对？像我们在新弟兄是死里复活，对不对？他真的是死里复活的见证，他就经历这么一个过程。现在感谢主，保守我们弟兄健康的活在这里，还能跟我们进食。那医生那天跟你宣布这件事的时候，我说严在兴，我相信都是那个时候可能格外的，比方说拉住他的手，严先生，告诉你。
你看对不对呢？对，下面就不要开始，你懂了吗？好，这是非常特别，就是其中说你读经要读出其中的理。好，你就知道为什么在这么一个严重的书信的开头，这个犹大反而用这么一个坚定、温和的一个沉着的语调，对不对？对。你若是读到这个灵里面，你就格外真觉得主啊，我们真是需要能保守在神的爱中，我们也真是需要格外的有这个说的蒙耶稣基督的保守。换句话说，没有这样的爱，没有这样的保守，那我们是无力。也无法来面对这么一个严峻的局面，连我们自己，刚刚那个谁，何瑞弟兄其实原则上讲的也对，对不对？事实上，你到这个我们自己也很难不蒙保守的话，很难很难讲我们不会落到这些情形，对不对？所以后面他讲说，那保守我们不失脚，不失脚的意思，就你要小心一点，你要小心，一不小心你也跟他们一样。好，那我的时间也是有限，我快点。所以我先帮助弟兄姊妹再来看一下这个纲目这个纲目里面到底给我们怎样的启示呢？这个第一大点，它引言就是给那蒙召、蒙爱并蒙保守的人，对不对呢？这个第二呢，为了信仰要争辩，对不对呢？好，那为了信仰争辩，你要知道这卷书的本身并没有做争辩这件事。如果要为信仰争辩，在这件书就在这里为信仰争辩了，那就绝不是一章就可以解决的。阿门不阿门？要为信仰来争辩，哪里是一章能解决的？这卷书主要是来提醒我们，叫我们要起来成为一般为信仰争辩的人，清不清楚呢？那我们怎么来成为一般为信仰争辩的人？根据什么来为信仰争辩呢？那就是犹大书之前整个新约前面25卷书。原则上，前面这25卷书都在那里为一次交付我们的信仰，在那里有一种的辩证，清不清楚啊？完了以后，到了最后这卷书，犹大就把一个严峻的局面摆出来，然后劝所有的蒙神保守、蒙神爱的圣徒说，我们都要起来，成为一般为信仰争辩的人。好，然后接着第3点到第5点，他就告诉你为什么这件事这么重要呢？因为第3点说有背道者的异端，对不对呢？所有的争辩都说出我们是面对一种的相对的对象，对不对？所以我们就需要起来争辩。现在你面对一个相对的对象是非常可怕，非常严肃，就是有背道者，他们带进的异端。你要知道，这个异端比罪恶还可怕。对，人对罪恶的敏感度高，人对异端的敏感度非常的低，因为异端能成为一个端。你懂我意思？它也能成为一个端，就表示它有相当多的可立足的立论的这个根据。我告诉你，连异端也是根据圣经讲的，否则它还不够资格叫异端，清不清楚？这个换句话说，所以你要知道，这是非常非常可怕的一件事。那第4呢，他是说对被造之审判的历史见解，意思也就是说，弟兄姊妹，若是我们不慎，我们也被卷入其中。那你就要看看历史的见解，对不对？这个整个这个历史从圣经里面到旧约到新约，那神对这件事是非常非常严肃不留情的。那第5呢，被盗者的邪恶及其在审判下的刑罚，这些都是给我们看见我们需要起来为了这个信仰来争辩的一个重要的原因。好，然后第6大点就是对信徒的嘱咐了，就是说这也就是说，好，那现在你也被激动起来，愿意成为一般为信仰争辩的人，那犹大就告诉你，你该怎么来面对这件事呢？所以这个第6大点的第1重点就是说，你需要在至圣的信仰上建造自己，并活在三一神的里。这个很有意思我们以前听说，但我相信是真的。那陈兄是在金融界，我想他是不是可以印证？我们听说这个美国联邦调查局训练这个联邦干员去分辨伪钞他怎么训练？他不是叫你去认识这个是伪钞，那个是伪钞。我想伪钞道高一尺，魔高一丈，你认完了10种伪钞，他还有11种。他们是让联邦干员来开头的时候，天天摸真钞。对。陈兄也是摸了不少真钞的，对不对？他天天摸，他对真钞摸到熟悉的不得了，那个触感、那个质感，懂吗？那个摸到一个地方，他对真钞完完全全那个有一种非常敏锐的。
等到有一天他摸到一个假的，一摸就知道。对。明白。你在讲什么？为信仰争辩，怎么讲到这个辨识真招为超的？对不对呢？弟兄姊妹，换句话就是说，我们要起来成为一班为信仰争辩的人，那我们就开始研究异端了。对不对？哇，什么是幻影派啊？什么是诺斯底派？什么是智慧派？什么是这样？研究了半天，好，就算你都知道它是假的，那请你摆出一个真的给我看。哈哈笑。啊，结果你也摆不出来，人家说那是泄气了嘛，对不对？对不对？可见呢，你也是假的。对。阿门不阿门？所以在这里犹大很特别，他嘱咐圣徒要起来，成为一班为真道争辩的人，为信仰争辩的人。那你该怎么来面对这个挑战呢？犹大不是说，所以啊，我现在提供了一个异端邪说大全，懂不懂大全吗？对吧？这个你们现在好好开始来研究怎么破解。不，犹大就说你要在至圣的信仰上建造自己。你怎么要起来能够成为一个为了信仰来争辩的人呢？这个你需要先成为一个被信仰构成的人，在至圣的信仰上来被建造。所以你要注意，这里讲说至圣的信仰建造，也就是说它不是道理，不是字句。我们今天对道理、对字句可能都不陌生，但是弟兄姊妹，我告诉你，等到你一面对挑战，你就被说服了。为什么？因为如果只是字句和道理，人稍微再来挑战一下，你自己就虚了。对。所以这里讲说，你要用至圣的信仰来建造自己。然后后面特别加一句，并活在三一神里面啊，我都没有时间去细读这些经节，你回去自己考察。也就是说，这些这个信仰，它不是只是留在你的追求里，留在你的理解里，更是成为一个属灵的实际，成为一个活的实际，构成在你的里面。清不清楚啊？比方说，我站在这边，我来背一个刘奎元弟兄的历史，我不是。我背他的历史，我也学他的动作，对不对？有的人演戏会入戏的，对，演到一个自己就以为真是他了，对，你懂吗？这个，但是弟兄姊妹，你要知道，你怎么演的入戏，你不是他，对。我想再演3天之后，你就破功了，对，因为你自己很虚嘛，人稍微再多一点，哎，你就问他，弟兄姊妹，所以在这里你要知道，他说在至圣的信仰上。建造的意思就是有一些扎实的东西，有一些稳定的东西，有一些有分量的东西被做到、被打到你的里面。这些东西是活的，是真实的，是经得起挑战的。哦，这些东西被建造到你的里面。那个建造是根据什么？就是你要知道，它完全是活的三一神。至圣的真道没有这个信仰，没有别的，就是这个活的三一神被做到你的里面。弟兄姊妹，所以这卷书是不是非常的宝贝？你看犹大书你从来不会想到这么小的一卷书，这么不显眼的一卷书，对不对？你一翻就到启示录，再一翻就到约翰书信，怎么翻？哎，你的版本有问题吧？我的书里怎么没有犹大书？你怎么会有？一定是你的版本有问题。你看这么小的一卷书，你完全没有想到它是多重要。弟兄姊妹，当我们这样来预备好这个进入在犹大书里面把自己预备，你就能够来成为一个进入启示录。那到了启示录的时候，那讲来的是不得了，敌基督假基督，然后神假神言者都出来了。弟兄姊妹，你怎么面对那一天？你若不是一个在至圣的信仰上被构成的人，你是无法站立的。好，那下一个题目我们请导出来帮他看一下。